妈给保姆打电话，问宝宝在家乖不乖，而保姆却约了两个狐朋狗友在雇主家打牌，对孩子完全不管不顾。挂断电话，三个女人对着一岁孩子动手动脚，并不断辱骂，是因为这个婴儿是杀人犯的儿子。晚上疲惫的母亲回到家里，一天没吃东西的孩子哭闹不止，保姆言语尖酸刻薄，说这个小崽子真的是太难伺候了，我都要被累死了。母亲见状赶忙掏出现金对保姆表达了歉意。晚上宝宝不停哭闹，妈妈掀起孩子的衣服，竟然发现了大量淤青。为了收集证据，她在房间里安装了摄像头，随后抱起孩子唱起了歌谣。隐约中，小慧想起了自己的童年阴影，原来她也是个苦命的人。小时候弟弟是个调皮任性的孩子，做姐姐的只能靠唱歌来安抚弟弟。那天两人独自在家，外面突然传来了开门的声音，弟弟赶忙冲了出去，可姐姐仔细一看，对方竟是臭名昭著的头颅猎人。姐弟二人被绑在了后备箱，黑暗中他们挣脱绳索，趁着夜色果断开溜。空旷的公路上空无一人，二人只能向山里跑去。可此时任性的弟弟突然不走了，他说太累了，走不动了。姐姐很无奈，只能让弟弟躲在石头后面，自己去报警。他光着脚走在满是倒刺的草地上，此时头颅猎人已经提着手电追了上来。为了掩护弟弟，姐姐故意唱起歌谣将坏人吸引了过来，不想这一举动竟间接害死了弟弟。第二天弟弟的尸体被人发现，男孩独自一人跑上马路，竟被过路的汽车撞死了。警方搜索七天七夜，却一直没能找到失踪女孩的下落。一个雪夜，小慧总算出现，她说爸爸出了车祸，需要人来帮忙。善良的女孩信以为真，赶忙跑向汽车，不想此时的小慧早已成为了头颅猎人的帮凶。望着猎人不断将女孩撞向车门，无助的小慧只能蹲在地上崩溃大哭。被抓的女孩并没有怪罪小慧，甚至帮她逃出了猎人的魔爪。八岁的小慧独自走了三天三夜，总算来到了一处商店，她拿起面包狼吞虎咽地吃了起来。而另一个女孩却沦为了大脑移植的实验品，被正在号抛尸荒野。由于对弟弟的愧疚，小慧始终没有勇气去和父母相认。为了照顾孩子，小慧只能在网上发布招聘保姆的信息，可网友留言全部是恶毒的谩骂和对孩子的诅咒。最终小慧终于遇到了一个甘愿付出的人，她不知道的是此人正是金钟罩的妈妈，也是孩子超越血缘关系的亲奶奶。